Kiki 餐厅。奶子这只好漂亮哇！你小心不要到外。哎呀，小 baby 很好看呢，你挡住了。不还算小 baby， 被挡住了，被走开。我们还算小 baby。他觉得小 baby 好好看啊。他小 baby 长好可爱。小 baby 长好可爱，他妈眼睛白色。哇，哇，九球。那画画老师画他身体好好看哦。我看还有脸呢，瞎子。我被放我。哇，这画老师画这颜色很好看。屁股。不要弄它。恐龙在这里啊，这恐龙啊。什么烟火？还有这什么东西？哦，这是那吹风的东西，橘子。好多虾子，他画好多虾子。我看这开始辣水。那辣水对。而且他家小贝看我。那15几块。 15几块钱，15块钱。我说对了。你看看哦，这一只胖胖，他拿着，这是饼干吧？这是吃完交钱的。这有一个好漂亮的恐龙的图案。这我弟。看一下。Yeah, just 1 cup, 1 cup, yeah. 好热。热我地方吗？我别走动。And you wanna? 可以讲。放中间这边。看虾子面啊！你想吃血？吃 beef meat 啊！你说血？每个人拿一只，先拿一只。啊，酸的。你坐靠近一点，那椅子好远。非常good。那虾。面不要吃虾子啊。这可以给面加全部地方。好王呀，王。对。那饭也好好吃，但是那个饭，哦，你可以放这边。你其实我很想要。这个杯子，这边要饭哦。我要把它包哪了？我要把它包别的地方。没有插手吃。你想加去加辣椒在有没有烧？嘿，这边哇，那不酸辣椒。好好吃。这可以插手吃这样。我知道了好久，我很喜欢。我被妹妹王箱子了。啊！我妹妹王面了。所以有别人是来自己的地方，没有地方自己。啊，好辣的加饭了。太没地方了，麻辣的。这个玩意儿是真的，这个是口味，还有麻辣鸡头，第二种关的。跟我自己好像主要是些高辣的，那边。哇，这饭里面全部都是加着辣椒。它的是就你这黄木那种 flavor 的，没有白色。那就太辣了。那新口也还。
阿鹏不喝完，它是没面。没面啊，没面还不是是没面就加一点饭嘛。还说完可以把这红色喝完的。因为它也是公主呢。他拿那圆形拉力爬呀、哎、我们上次就说了是那只恐龙在吃那拉力爬。Panda 不是那一只吧？哎，他从把它画成 Panda 形状。那一只是那个老虎会走路，里面底下有躲人在里面的那一只啊。那个是那只恐龙在抓那只拉力爬。那恐龙底下也有，另外还有好多只 Kiki， 还有烟火在上面。把它切开，那个刀子去回家。你那用牙齿咬，每个人咬一口没有？这样，1、2、3，叉子，拿切，这样，1，把它拿起来，把它剥下去，对，剥开。很像那哦，好，然后1、2，来2了，2了，2了，起来，剥开。就是那种苹果派，但是它是什么长方形苹果派？哇，好多屑屑掉出来！为什么？有骨节，啊，没有那个东西。啊，它是这种是那个 egg 皮耶 ，egg 皮里面加苹果派酱。苹果派酱，然后外面再加那种甜粉，就他自己乱想的东西啊。但是乱想。